你们这帮不知死活的东西，曲小星，我命你进宫，你竟然带着大家投降！好，选择希望是吧？我就让你们看看，你们选择的北渊如何能救你们。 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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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
云远，云鹤，你还没有告诉我答案，我也没有原谅你，我不准你死。云鹤，你不能死，云鹤，云鹤，云鹤。其实我也想跟你说，我从未背叛过你，可是我不敢。我撒下了以大局为重的谎，骗过了所有人，也骗过了我自己。我只是害怕，怕我做的这一切从一开始就是个错误。替你做决定是错，逼你离开是错。
在悬崖上刺你一剑，让你心死也是错，将你这颗赤子之心伤得千疮百孔是错，让你这个温柔如水的人如今变得面目全非也是错。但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反正你我之间也无法再回头了。大尾巴鱼忘了我，也让自己解脱了。这里发花又盛放，如你般明朗，转眼过几万个光年，你可曾看见这世间如你所想。交出立体，他已经不在了。愿你的所长去挂眼地方，愿你我远离了悲伤，从此无需我忘却凡生。雨禾，让遗憾雨禾，我不要你就这么走了，你醒醒啊，醒醒啊。他一定是在骗我，他从来没有跟我讲过真话，之前他为了让我走便骗我杀我，所以现在他一定是想让我放了他，所以才骗我假死，对不对？云禾，云禾，你在假死对不对？云禾，云禾，你不要碰他了，都是你不好，他撅你也跟着撅，他赌气你也跟着赌气，云禾就是想的太多，顾虑太多。可是你呢，你明明知道他说的都是些违心的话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能哄哄他让让他呢？你明明知道他喜欢外面的世界，为什么你就是不能让他出去看一看呢？你是他最最喜欢的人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先服个软呢？他直到最后一刻都在帮你啊。这里发花又盛放，如你般明朗，转眼过几万个光年，你可曾看见这世间如你所想。我曾经问过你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其实无论你跟我解释什么，无论你做了什么，我都相信你。过去种种我早就放下了，我只是想把你留住，我封住了呼吸道，锁了云渊，我尽我所有的力量去监视你，看护你，为什么还是留不住你？陆琴桑说的没错，我为什么就不能让着？
为什么非要跟你赌气？为什么不直接把心里的话告诉你？为什么偏偏要逼着你给我一个解释？云禾，我再也不折磨你了，再也不报复你了，我求求你，不要再丢下我好不好？逃跑的终点，你说那是你最快活的时候，就连呼吸的空气都是自由的。我想你在某个大方自由的欢畅，别再想起。其实那天我早就远远地看到你了，可是我没有上前，是因为我看到了你最真实的样子。如你半明朗，转眼过几万个光年，我自由了，看见这世界，我终于自由了。那是我能看到的你最简单最快乐的时候。其实我挺羡慕你的，这一生到最后没有被任何事情束缚，包括我。剩下这世间的纷争之苦，由我来替你承担。